强震后，村里没有一栋房子是完好的，所有器具全都压在瓦砾堆下。饲养的家畜还能有个遮风避雨的处所，无家可归的灾民即使有帐篷可以暂时安身，却难以入眠。尤其在太阳下山后，山里的温度仅有摄氏十度，孩子们急需毛毯保暖。想要煮碗热汤暖暖身都是奢求。寒夜冷风围着炭火诉说着无奈，他们殷切盼着温暖能赶紧到来。大爱新闻尤尼斯尼尔尼泊尔报道。